这是我们最近几个月更换下来的脚套，这是途观车的脚套，这是奥迪车的脚套，这是奔驰车的脚套，这个脚套是别克车的脚套。这些脚套就是因为老化开裂导致的底盘异响疏散。为什么我们能换这么多的脚套？第一，换得好，换得专业；第二，单独更换脚套比更换摆臂能省不少的钱。如果你的车辆出现底盘异响疏散，单独更换脚套就可以搞定。